像我们这种积极健身的人，肌肉的质与量更是重要关键。保持良好肌肉质量，可以让身形曲线更好看。肌肉质量指数表示您的肌肉质量状况。维持肌肉量与肌肉质的平衡非常重要。当肌肉量增加，热量消耗也会增加。平时可以透过家用体组成计的量测，帮助掌握个人体质状态，更可以了解每周运动的身体变化。透过每周的量测记录，更可以了解自己的肌肉质量是否因为正确的运动习惯而增加。建议家里可放一台体组成计，方便每日及每周的追踪量测。